典型相关分析 ，CanCall 过程。CanCall 过程是 SAS 系统提供的专门用于实现典型相关分析的过程。通过此过程，可以计算输出典型变量系数和典型变量得分。CanCall 过程的基本语句格式如屏幕所示，其中包含了四个主要语句 PROC 语句、 VR 语句、 WITH 语句以及 Partial 语句，并在最后添加了 Run 语句表示运行程序。在这些语句当中， PROC 语句和 WITH 语句都是必须的，其他语句可以根据用户的需要进行选用。下面我们分别对每个语句进行逐一介绍。 PROC 语句， PROC 语句用于规定开始运行 CanCall 过程，并且指定要分析的数据集名称。 PROC 语句中的选项用于规定典型相关分析中的细节。 VR 语句， VR 语句规定要进行典型相关分析的两组变量中的第一组变量，这些变量必须是数值型的。如果不使用 VR 语句，则 CanCall 过程默认将除了其他语句中规定的变量之外的所有变量作为第一组变量。 WITH 语句， WITH 语句规定要进行典型相关分析的两组变量中的第二组变量，这些变量必须是数值型的。在 CanCall 过程中， WITH 语句不可缺省。 Partial 语句， Partial 语句用于进行基于偏相关的典型相关分析。 Partial 语句规定了偏出变量，使得 CanCall 过程对 VR 语句和 WITH 语句中变量计算基于偏变量的偏相关系数。下面我们看一个具体的实例。对某健身俱乐部的20名男性会员进行了体质检测，共测得3项胜利指标，包括体重、腰围和心率，以及3项运动指标，包括引体向上、仰卧起坐和跳绳次数。部分数据如下表所示，是分析这两组指标之间的相关关系。要分析两组变量之间的相关关系，这是一个典型相关分析的问题。我们利用CanCall 过程来实现典型相关分析。我们编写以下的 SAS 程序。在数据部，我们建立了关于体质检测的数据集 Physical， 使用 input 语句输入变量 x1 到 x6，分别表示体重、腰围、心率、引体向上、仰卧起坐和跳绳6项指标。紧接着我们使用 label 语句对以上的变量进行了说明，以明确它们的含义。 class 语句则提示下方的全部都是数据行。
在过程簿中，我们利用 CanCall 过程进行典型相关分析，其中 PROC 语句指定运行 CanCall 过程，并且指明要分析的数据集为 physical。 选项 VName 表示为第一组变量加上标签生理指标，选项 VPrefix 表示为第一组变量加上前缀 PHYS， 选项 WName 表示为第二组变量加上标签运动指标，选项 WPrefix 表示为第二组变量加上前缀 EXER。VAR 语句指定典型相关分析中的第一组变量为 X1 到 X3， 也就是三项胜利指标。WITH 语句指出典型相关分析中的第二组变量为 X4 到 X6， 也就是三项运动指标。在完成以上的 SAS 程序后，我们单击工具栏中的运行按钮提交运行，查看结果窗口，展开书写目录。其中 CanCall Canonical Correlation Analysis 目录下的第一张表给出了典型相关系数及各种统计量的结果。双击该表后，在输出窗口查看，我们可以看到 CanCall 过程一共提取了三个典型相关系数，其中第一个典型相关系数为 0.795608， 这是两组变量的所有线性组合中最大的相关系数。第二个相关系数为 0.200556， 第三个典型相关系数为 0.072570。 在这张表的第二部分，我们可以得知第一对典型变量所解释的方差占到了总方差的 0.9734， 这说明这一对典型变量已经能反映了数据的绝大部分信息。最后一列是对典型相关系数进行四然比检验的结果，我们可以看出第二个典型相关系数和第三个典型相关系数都不够显著，因此我们只取第一对典型变量以及第一个典型相关系数。结果窗口显示 CanCall Canonical Correlation Analysis 目录下的子目录 Raw Canonical Coefficients 中包含了两张表，分别是每一组中典型相关变量的系数。我们双击第一张表后，在输出窗口查看，根据典型相关变量的系数，我们可以写出典型相关变量 PHYS1 的表达式。类似的，查看第二张表，我们可以得到典型相关变量 EX121 的表达式。这样
我们就可以写出第一对典型相关变量。结果窗口显示的 can call 目录下的子目录 canonical structure 则包含了典型相关的结构信息。该目录下一共有四张表，其中前两张表是每组变量与其典型变量之间的相关系数，后两张表则是每组变量与另外一组中典型变量之间的相关系数。我们双击打开第一张表，在输出窗口查看。在这张表中，我们可以看出典型变量 PHYS1 与体重和腰围都是呈正相关关系，而与心率呈负相关。我们再查看第二张表，从第二张表中，我们可以看出典型变量 EX121 与该组的变量都是呈负相关关系。根据以上的结果，我们可以得出分析结论：生理指标和运动指标之间的相关性是比较强的，它们的典型相关系数达到了0.795608。通过典型变量与各分组变量之间的相关关系，我们得知生理指标越高，即体重越大、腰围越大、心率越低，则对应运动指标也越高，即引体向上、仰卧起坐、跳绳的次数越低。